大家好，欢迎来到弱电不断电。一直以来 ，JBL Party Box 系列以其强劲的低音、迷人的灯光秀以及持久的电池续航力而闻名。不论您是在室内的聚会，又或者是户外的派对 ，JBL 的防泼水的设计都能够让您无惧小雨，随时享受音乐。同时 ，Party Box 系列支援多种音效的输入，让您能够轻松的连接麦克风以及乐器，释放您自己的声音。现在 JBL 推出全新的 Party Box Club 120以及 Stage 320的系列，不仅延续了这些经典功能，还进一步的升级了音质、灯光以及它的效果部分，甚至它还有智能应用的控制。今天我们就一起来看看这两款新产品如何将派对体验提升到全新的高度。我们先来看看 JBL Party Box Club 120这款喇叭的设计十分轻便，符合人体工学的折叠把手，让您可以轻松携带到任何场所。它还具备了 IP-X4 防泼水的功能，让您在户外派对时也无需担心天气变化。Club 120拥有强劲的 JBL Pro Sound 音响，低音低沉，声音清晰，即使在高音量也不失真。这款喇叭的灯光效果更是令人惊艳，未来主义风格的星光灯光轨迹和闪光效果，可以随着音乐节奏变化，让每场派对充满了视觉的震撼。JBL Party Box Club 120还支援了 JBL Party Box 应用程式，您可以透过手机轻松调整 EQ 设定，制定灯光的效果，并且新增互动派对效果。这款喇叭支援双麦克风和吉他的输入，能让您轻松进行卡拉 OK 和演奏，搭配内建的卡拉 OK EQ 调整，让每个人都能够成为派对的明星。另外 ，Club 120提供了长达12小时的播放时间，并且支援可以更换电池的设计，让您的派对不停歇，只需要10分钟的快速充电，就能够额外延长80分钟的播放时间哦。接下来是 JBL Party Box Stage 320这款喇叭在多项功能上面都做了升级。首先，它的外观更为的稳重大气，并且具备了可以伸缩的把手和滚轮的设计，让我们搬运会更加的轻松。同样具备了 IP-X4 的防泼水功能，让您无论室内或者是室外使用都非常的安心。Stage 320的音质也得到了强化。配备了2个6.5英寸低音单体和1对圆顶高音的单体，带来更深沉的低音和更清晰的声音。即使是较大的户外空间，也能让每个人听到更优质的音效。JBL Party Box Stage 320还特别支援了 AI Soundboost 人工智慧音效的强化，透过 AI 即时分析输入信号，并优化音量以及低音的输出，即使在高音量下也能减少失真，为您提供更好的音乐体验。这款喇叭还支援多台连接功能，透过无线连接多台喇叭，打造立体声的效果。特别是在大型聚会或者是户外的活动中，可以串联多个 JBL Party Box 的设备，扩大音场的范围，增强震撼的效果。此外，Stage 320也支援 JBL Party Box 的应用程式，您可以更轻松地控制灯光、音效、调整 EQ 等设定，并新增互动效果，让派对更加的生动有趣。让我们快速回顾这两款喇叭的主要特点。JBL Party Box Club 120设计轻便，提供强劲的音效，12小时的播放时间。IP-X4 防泼水以及应用程式控制，适合室内或中小型的聚会。而 JBL Party Box Stage 320则在音量、低音的强度以及功能上做了提升，具备 AI 的音效强化、多台串联功能，以及18小时的长效电池。
适合大型户外活动。两款喇叭都支援多元灯光的效果，以及 JBL Party Box 应用程式，为您的派对带来更多乐趣。感谢大家的收看 ，JBL Party Box、Club 120和 Stage 320各有特色。无论您是偏爱轻便设计的室内聚会，还是需要强劲音效的大型户外团体聚会，都能够找到适合您的选择。如果想要了解更多产品的资讯，欢迎大家到 TTIC 展示中心实际体验，或是扫描下方的 HQC 购物网的 QR code， 查询适合您的产品规格。期待在您的下一场重要会议、聚会、派对中，能够见到 JBL Party Box 的身影。如果各位观众朋友对我们的频道的影片内容有兴趣，欢迎在我们影片下方帮我们按个赞，同时也请您订阅、分享我们的频道，也别忘记了要帮我们开启小铃铛。我们下支影片再见，拜拜。